法国籍 YouTuber 路易会说一口流利的中文，与交往五年的台湾女友 Ada 感情十分甜蜜，两人从远距离恋爱到一同经营频道。路易曾坦言害怕耽误 Ada， 不过相处的越久后，他发现自己越来越爱女友，也坚信对方就是人生中的另一半。于是近日两人到法国旅游时，路易趁机计划向女友求婚。为此，他从求婚前几个月就开始探女朋友的口风，每次逛街时都会偷偷观察 Ada 喜欢的戒指。由于两人几乎24小时都待在一起，因此他特别与爸爸串通，请对方帮忙收货藏戒指，同时也遵循法国传统打电话征求女方爸爸的同意。随后路易与摄影师好友假借拍摄名义带着 Ada 到他最喜欢的城堡前进行求婚，令 Ada 又惊又喜，忍不住感动流泪。影片也获得网友们纷纷留言送上祝福。